对面这炮平三走的有点问题，太极不这么打。将军。直播间剩几张班卡？踢个星，剩五张班卡左右，踢个二星。没去哪玩儿，欢迎绿绿。经过车，对方这炮不能打。把对方阵型给扰乱一下，进去之后摆个炮，奉军的同时补个士，退炮把这个车给他赶走，去争争一步摆炮的先手。然后我方因为这个车给炮生根啊，对方过来顶也没什么用。下一步这个棋要补个士，退个炮把对方的车给赶走，退个炮。飞个象再补个士，啊，不让补士，只要对方车走开，我这个骑马就活了，上马。青春又来，花谢花归。去。去。将军，开个锅吧，朋友们，直播间还没接锅呢。去。摆车的目的就等着对面飞象呢，等对面把象，我这不炮打着象吗？对方窝心炮，
只要对方这个棋飞向我进去卡象眼，准备炮打底象带门杀。退马一蹬，看对方的车往哪儿走。往这儿走不了，这有车；往这儿走不了，这有马。这样上马再蹬，等对方过来的时候，看看能不能摆车。争一不先手，争一不先手，不要着急进马。先摆车，双车抢势，对方必打。打完之后，我们退象。将军，这手棋。下一步也是去砍士的棋，对方得补个士，等对方补了士之后，你再退退马，再蹬他啊，这个棋相当于多转了一步退摆车的棋啊，把这个车从这一侧拉到了这一侧，然后等对方车走开之后，你进去抓个双，哎，这个点你也站不住啊，我退一步蹬他。等对方车走开，你再进车再抓双，对吧？嗯，对方摆车得给马生根，要不我进车抓双的时候，你这马也没有根呢。去。去。开个锅呀，朋友们，开锅飞机都没有呢，饿死了，笑都快饿死了，是吧？开不了锅的话，揭不开锅，给笑吃点面条也行啊。退马蹬一下车，把这个马脚活一下，拱兵摆车。去，去，退马，转一下。狙击，狙击，对方这个狙不敢动啊，敢吃的话炮打底象带门杀了。真的呀，万总，感谢我家万总的开锅大飞机，终于接个锅呀！你说这年头面条都吃不起了，万总。欢迎我们家莎莎光临直播间，感谢我们家万总送给笑的开锅大飞机，一毛钱小礼物过个人头了。
还得是我家万总。没有飞机来个办卡也行啊，我们今天这晚上办卡的榜都没过完呢。谢用户511打个大气，能不急吗？饿呀万总啊。能不急吗？你说说。他要是敢吃我，我这期退马登车炮打底巷带门杀。大家能明白吗？首先我这炮能给马生根，对方想吃我这个马吃不了，对吧？他要吃我这个马，我退马，蹬着车的同时炮打的底线，带闷杀，对方将丢车，所以对方根本没有吃马的心。直播间差六个人头，直播间差六个人头，我们把新人任务先把小人头过一过。欢迎我们家活在当下老朋友，欢迎直播间，晚上好，欢迎岁月静好。那所以对方根本没得吃，当然了，对方刚才也没吃。谢谢我家 FM 大哥的办卡，感谢我们家一哥的大气，多个人头啊，朋友。老抓我也不是回事啊，算了，从这边走吧。谢谢我们家 JY 哥的大气，我变招行吧，我变招。欢迎白净又爱笑，欢迎条件。嗯，这名字起的，一看就是笑家铁粉。说笑，白净又爱笑。我方飞个象，炮打底象有闷杀的情啊，对方得飞个象，飞完了之后被我砍掉。谢谢我们家活在当下的支持，欢迎我们家一剑哥关注直播间，直播间还差三个人头，一毛钱小礼物先过个人头啊。这名字起的好啊。这名字起的好啊！退马之后准备直接挖式了，挖式之后八角定将马，干啥呀？对方进马，谢谢117打个大气。去，对方一扬进车啊！对方如果不走不爱炮进炮，谢谢我们家一剑哥的大气，他们家用户282的大哥关注直播间。退车之后有登车的棋啊，退车把马脚松开有登车的棋，对方竟然没看着，哈哈哈哈，那包废了啊！对方现在心态爆炸了，车都不要了。画面不动可能是卡了，乔大哥。你切换一下路线，怎么切换？点右上角不是三个点吗？
然后有个清晰度，点开清晰度换一下路线。先把它切回去。对面笑。泡姜把它吃光了，剩个兔脑镜。